你说你那个有一个什么需要鉴定的？一个你老父亲的那个雷达了是吧？对，还有一个雷达，雷达的要保养。哦，东莞过来，你这金捞啊，特意过来啊？对呀。那你我不确定这个，但是我看呢是，因为我继父是香港人，接触过香港人。他走后的呢，就留了，我在遗物中就找到了这两只表。这是香港人留给你的？你给他买的吗？不是我继父，就是我。哦，你继父是吧？这个吧，我觉得有点不对，知道吧？你虽然是我的粉丝，我觉得这个表不是真的，对啊，你可能要白跑一趟。没事。对，有个心理准备，我直接跟你说了就完了。然后我再打开给你看一下，对，好吧？打开看一下。你是我粉丝，那么远东莞过来，我就免费给你看了啊。这打开也免费给你鉴定一下。所以我就是捉摸不定我对比了一下网上资料，这个也许头像有一点差异。我看呢，这个有点太轻了，因为它要是还的18K 金的啊，它是很沉的。还要沉。还要沉。不行，我一会拿一个你这个金捞给你拿手里头试一试。那我打开给你看一下吧。你既然来了，顺便把机芯看一下，好不好？这个螺丝都不对。螺丝眼对不对？对，它这个螺丝本来这些螺丝啊，它是要这个拧的。金的都每一节都是这个活节，都是可以拧出来的。它这个是死节。死节，它不是死节，它是这个螺丝直接敲进去的。那就是一根签一样。现在还在吗？他走了。走了。所以说我在他这个也没找到这个盒子什么的，维修卡什么都没找到嘛。他留下来是吧？所以说我就不知道这个东西。你要是真的话，就这个表啊，那没有个30多万是买不到的。真的话，签子都看到，签子都变色了。这个颜色什么，这要不看这你里面不外行看不出来呀。但是我对比的网上，对比的很多，图片呢，我发现就有点不对。有点不对啊。他这个买了多少年了？那应该有好多年了。10多年有吗？那肯定有。这个机芯还可以啊，机芯就是这个日本的那个细铁钳的机芯。用的日本细铁钳。对，8200的，这个细铁钳还是真细铁钳的机芯，但是不是真的劳力士啊，这个就是一个那就又是假的又是高仿的。假的，高仿的，带着玩，这个机芯可能走的话也能走得住。走时是能走得住，打开给你看，直接跟你说了就完了，好吧？咱们也没必要绕圈子，是吧？这没打开之前我就看出来了。因为是真的哈，那就值钱。我看你跟我聊说，主要还是过来看一下这个。对，我主要是来看一下。我确实不确定。我没录你这个脸哈，看呢，金光闪闪的。劳力士，这要是新的话，去买的话30来万，全金的，你看这标带也是，但是这个做的真的是这个拉丝方面做的也挺好，挺好哈。看的是这个仿坑做的真的是很高。再说吧，它这个金呢，它拿手里头就不一样了。这个重量不对。重量还是不对。重量不对。然后这个我一拿手里头一看重量就不行，白跑一趟。现在的验完了，心里头是不是不舒服？那个有没有？你这个东西毕竟是意外之财嘛，对吧？你继父也是香港人是吧？对，他就是香港人。那你平常有没有去香港啊？我经常去啊，因为我母亲在那边，我经常过去看他。你母亲在那边是吧？
东莞去香港可能也用不了几个小时哈。3个多小时。3个多小时。嗯。